지. 数千年来，人类饱受着魔王的摧残，无数人因疾病而失去生命。直到有一天，神农大神将魔王封印在百草仙境，人类才免于被疾病所消灭。数百年前，李时珍继任成为了守护封印的使者，被誉为药神。但是，随着现代人类不健康生活方式的增加，魔王又再次苏醒了。终于自由了，可惜不会太久。药神李时珍，我负责看守百草仙境，不会让你再次肆虐人间的。砍招！就凭你也想阻止我？阻止你，那是我的责任。别耍猴戏了，除了神农的配武法阵，没有人能阻止我。看来拖不了太久，不知道草本仔那边怎么样了。哎，哦，万岁，放学啦。哎呀，我叫衍生，今年12岁。哎，你们问我这么着急要去哪儿？就是这里，儿童中医院。我的爸爸是这里的院长，让彩瞳室里的小朋友健康成长是他最大的心愿，大家都很尊敬他，他可是我的榜样呢。这里就像一个游乐园，我超喜欢这里的图书区。我记得上次没看完的书放在这里了。还有谁呀？可恶，到底是谁？这是什么？外星人？妖怪？你能看见我？废话，当然能。可恶！人呢？别想逃，我一定要找到你。这可怎么办？在这里。没有。哪儿去了？嘿嘿。别跑。你是谁？我叫草本仔，你呢？我叫衍生，你来干什么？我是来找这本书的。我不管你来干什么，快把你弄乱的图书收拾好。这个你也有责任吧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我知道了。哼，这还差不多。不好意思，我现在很忙。玻璃兵。这是什么？
死我了。耶，好奇怪的花啊。好危险啊。叫你吓唬我。原来黄色的花能吹风，那蓝色的呢？这个好玩。怎么回事？我错了，帮我下去。那不是乔本仔吗？他要去哪儿？李时珍，你还不认输吧？真是老了。李时珍爷爷，我找到了。快给我。哎。不好，是本草纲目。曹本仔，拿药精石来，我们让魔王见识见识配伍法阵。好。不见了。什么？让我消灭你们！疼死我了！哎呀，泡泡怎么自己破了？野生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怎么知道？哪里来的小鬼这碍事？天哪，这到底是哪儿？不要！不是吧？谢谢您，老爷爷。休想逃！这里危险，快走！曹本仔，快去找回药精石。可我不知道丢在哪儿了。药精石，是不是一个奇形怪状、会转动还会发光的东西？没错没错。它在哪儿？我扔了。那是很重要的宝物。我怎么知道？不过我知道它在哪儿。找到了。火器呢？休想拿刀！糟糕！有了！看我的厉害！魔王，看这里！李时珍爷爷，接住！哎呀，闪到腰了！敢惹怒我，我要彻底消灭你们！不好！那个光是先天之气契合的表现。衍生，快转动药精石，举过头顶。这样吗？这怎么可能？怎么了？李时珍爷爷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衍生是药精石真正的主人，所以他保护了衍生。原来是这样，那魔王被打败了吗？不，他只是受伤逃走了。那可怎么？你努力吧。这东西真能对付魔王。波灵灵，吸收了草本精华的药精石可以召唤巨大的能量。什么情况？药精石感应到了魔王的气息。等等我。这孩子就知道吃零食不吃饭。彭院长，您快帮我想想办法吧。不要吃饭，要吃薯片。孩子可能是零食吃多了导致食欲不振。孩子不哭。不哭啊。
格林林，孩子身上有魔王的气息。啊，那怎么办？我们得去百草仙境找李时珍爷爷。我们现在就出发。啊！哎！啊！啊！哎！魔王在利用孩子的不良习惯吸收黑暗能量。啊，那怎么办？你们必须去百草仙境找到山药精华，它是阻止魔王的关键。为什么是山药？山药，土生植物，又称淮山。我们通常吃的山药主要是它地下的根茎。山药有健脾胃、助消化的功效，可谓神仙药食。事不宜迟，本草纲目会指引你们找到山药精华。我们现在就出发。哎，啊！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。李时珍绝想不到我又会回到风魔洞。吃吧，吃吧，吃得越多，吸收的黑暗能量就越多。等我收集到足够的黑暗能量，看谁还能阻止我称霸世界。大王万岁，大王万岁。我的个妈呀，吓到了，吓到了。捣蛋鬼是你。大王息怒，大王息怒。知道大王出关，小的不远万水千山前来投靠大王。天助我也！他们开始行动了。大王有什么计划？最好抢在他们之前拉拢山药。拉拢？啊！这是好吃没营养的馋嘴菇，去给山药宰。让他吃了这些没营养的东西，绝对玩完。喂！嘿嘿，哈，锻炼肌肉，防止挨揍。谁？是我，你的朋友捣蛋鬼。捣蛋鬼？作为朋友，我给你带来了世界上最好的礼物。礼物？嘿。这是馋嘴菇，世界上最美味的东西。哇，真好吃！喜欢吃就多吃点吧。看，是山药仔。魔王大人一定会称赞我捣蛋鬼的。捣蛋鬼是魔王的手下。哎呀，被发现了。你在干嘛？想知道打赢我再说。波灵灵小心。哎呀，再来。小心。还来。知道我厉害了吧。什么情况？他们欺负我。为什么欺负我的朋友？搞错了吧，他是坏蛋，我们才是你的朋友。弄坏了我最爱吃的馋嘴菇，还说是我朋友。看的。好样的，给他们点颜色看看。黑袍还真的。干嘛只追我？废话，我又不会飞。哎呀，嘿嘿，哇，不公平啊！哎，哎，哎，哎呀，哎，哎，哎，拜托你打准点啊！
这次一定打中。嘿嘿吼哈，锻炼肌肉，防止挨揍。嘿，啊！我的药晶石！啊！啊！药晶石，我的朋友，我现在一点也不想吃饭，就想吃那种好吃的馋嘴菇。吃吧，吃吧，太好了！波灵灵，这个糊涂的山药仔，气死我了！我的药晶石，我一定要拿回来！啊，等等我！看来吃的太饱了，得锻炼锻炼了。怎么没力气了？只吃没营养的馋嘴菇，当然没力气啦。快帮我起来！哼，做梦！乖乖跟我去见魔王吧。你是魔王的人，现在知道已经晚了。你吃了馋嘴菇，现在已经对我没有威胁了。哼，有我们在，你休想伤害山药仔。人生，你们才是我的朋友。来得可够快的呀！现在药晶石在我手里，你们能拿我怎么样？人生，对不起。不怪你，只怪捣蛋鬼太狡猾。哼，让你们尝尝恶魔手环的厉害。谁想办法拿回药晶石？我去拿。太荒谬！你没事吧？波灵灵，恶魔手环也不过如此嘛，打在身上像挠痒痒。可恶，让你见识见识！好强大的能量，可惜我。什么？我的药晶石！错，是我的药晶石。百草金华为我所用。波灵灵，草本精灵出击！想跑，看招！哎呀！对不起，差点害了你们。魔王正在吸收黑暗能量，我们需要你体内的山药精华进行配伍，阻止魔王。好，没问题。时间紧迫，我们开始配伍。药食同源，健康之源。波灵灵，天人合一。还差一点，这么不好了。大王，我是想说任务出现了一点点状况。你这个没用的家伙。目前孩子没什么问题。这个是开胃茶的药方，孩子喝下去就没问题了。太感谢您了。只是以后要注意，别让孩子吃太多零食。